接下来我们看乙组必答题的部分。那在左图所示的图中，它这个是里面的那个，应该差不多过了一半吧，对不对？显示数是多少？应该是5分钟37.5吧，37.5秒。OK，应该不需要去换算它成，变成6:53:337.5秒。当然，你换算337.5秒，我个人觉得应该也是可以啦，337.5秒啊，这个应该也是可以接纳的。OK，so 这一个背测的，你要注意它是从一开始哈，所以这边应该是3.7。你减掉一应该是2.7 cm 啊，就很多学生会直接看到3.7就圈3.7了，这个要扣掉一的啊，扣掉一啊，没有看错。哎，这个常常会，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去听我的讲解哈、啊，这个历届里面常常出现，总之在零以下的都是变负值去了。像这个的话呢，五六七八啊，这个是8度，这个我的度好像8度C 了啊，你们知道应该是要那个啊，这一个的话呢，1、2、3，它应该是-3度，好、啊，这个是-3度C，so 这个图还行哈、哦。以前哈、哦、很衰的，他们的图是只有给零，这一边上面给零，这边上面给五，这边上面给十，然后呢，他的这个到了这边，就、so, 当然其实很合，所以这个图其实你看起来就很合理，即使我在这边写一个五，应该都不会弄乱。所、so, 以一般为什么他们不写负嘞？我不晓得，可能那个位置不是很够，所以他们是写五罢了。你要知道这个零在。零的下面的五就代表负五的意思，这样子，OK，就这个图应该不会说太会弄混淆大家。如左图这个两桶的，二十四吧，对吧？我们看最下缘的24，诶，不是大问题吧？啊，这四题，5分应该蛮简单的。单位换算每一次都有5分哈、哦，这个希望大这个不知道大家会不会做了啊？我们变 m，我们变 milli 啊，两先变 milli 的话，应该是多少？20是吧？20 mm，20 mm，然后呢，micro 的话呢，再补3个0啊，我们大概是这样子写就可以了啊。20000，当然有些学生讲，哎，老师要不要写科学技术法？其实不需要，对吧？我们没有要求的话呢，就是代表说没有绝对需要。像这一个，我们先看 liter 换 cm，它补3个0，哎，补3个0。这个换 meter 的话呢，就除以3个0，就二点，1.228吧，啊，1.28。milligram 换 gram 0.75了，OK，移三位，单位变大，数目变小，这个 m 跟 cm 原本是差2个0，平方就差了4个0，哦，所以这一个应该是1200，1200，所以你会看到它没有要求你计算的哦，只是你要换出来给它就可以了，所以看你。整个计算过程你喜欢怎样换你就怎样换啊，这个是我们数学那边其实都有，其数学那边有教啦，我不晓得大家有没有掌握好啊，所以反正就是看你的那个多少个零啊等等的。OK，再来看第二题，第三题了，图二呢是这个耳朵的结构，是回答下列的问题，结构 A 的。功能哇，结构 A 是耳廓，
耳廓，它的功能是收集，哇，收集声波吧，啊，收集声波。然后图二里面呢，有哪一个是没有参与听觉的？应该是 C 和，喂，应该是 C 和 G 嘞。E 也是诶。哎呦，奇怪啊，C、E 和 G，如果照前面的那个讲法的话，这个 E 其实前庭嘛，E 是前庭，前庭跟半规管是味觉感受器，G 是平衡鼓膜内外气压啊，应该这三个。一分的问题是，我是安全起见，我三个都写的。啊，诶，但是很多学生没有信心哦，就觉得诶，好像是要写三个才有一分，有点不太可能，所以他就只选一个。我不晓得他的后面批改是怎样。不过我会安全起见，三个都写。而且这个当然你要很有信心啊，你要很有信心，这三个其实都跟听觉没有关系。恶心啊！哪两个结构？这个是晕船啊，是因为 C 和 E 嘛？C 和 E 跟它没有关系。C 和 E 啊是味觉感受器，半规管和前庭和半规管，也是没有要求写名字，就应该就是这样子了啊，一二三四五。可能这边他要的是 G 而已啊，可能要的是 G 而已，但是这边又写到名字要英文代号，这边又不需要英文，又没有写英文代号，所以就是说他是要我写半规管吗？我一般上呢，如果他没有写英文代号呢，我就两个都写我也是很怕输的，前庭。哎，这样子，哎，两个都写给他啊。好，来，再来看第四题。第四题，人类的活动连接这个是我们关节那一章第四章那一章。图三哪一个结构包含结构内外含有骨连接骨头与骨头之间的韧带？J 吧，J 吧，关节囊啊，关节囊内外有这个韧带呀、关节腔里面的液体有什么功能？那个是滑液啊，那个液体叫滑液，说减少摩擦力，或者可以讲是减少那个摩擦了。包括了那个软骨也是减少摩擦的功能。反正这两个里面的关节液还有那个关节面都是为了要减少摩擦。这个宜君用手把食物放进嘴里，这个他要是放进自己的嘴里啦，不是放进人家嘴里，要是放进人家嘴里就生抽了。这边他要的是放进自己的嘴里，然后呢？你呢是曲轴的一个状态，二头肌是收缩的，好，收缩，然后呢三头肌是舒张。此动作需要什么结构的调节？神经结构吧，因为我们应该是吧，神经系统的调节，就是大脑他们。就是大脑它要 send signal 去我们两道肌肉让这一道收缩，让那一道舒张整个其实指令呢是由这个神经系统传达的，哎，这应该是神经系统的调节。好，第五题，如图四，那这个发声的音乐芯片放在广口屏。然后呢，开始抽气，在抽气的时候，你会听到响度呢会变小了。
变小了。为什么？如果我们全部抽出来的，我们还可以听到吗？这个听到跟听不到都可以哦。哈，其实还是会听到啊。听到一些，听到很小声哦。诶，我们课本上其实有提到说，它其实是还是会有听到，很小声。因为呢，你毕竟说你是贴在那个屏那一边嘛，哦，你是有这个泡沫塑料，当然最简单，我觉得你听到很小声，其实很难解释，因为它其实是有一部分呢是可以传出来的，当然你想听不到是最容易解释，听不到，因为声音无法在真空中传播，这个应该是他们要的答案。但事实上，你做这个实验没有办法。第一，我们的机器没有办法抽到100%真空。第二呢，我们的这个毕竟它不是，它不能腾空在真空正中间嘛，它会贴在底，所以底部呢，它有一些部分呢是能够从下面呢震动出来，所以其实你还会听到一些些的声音。啊，真正去做实验的话，不过我相信这个是他要的答案。某天的气温是15度，它的速度是340，他在崖边呐喊。他在崖边呐喊，请问他呐喊5秒内可以传播多远？这一个呢是他问的是传播多远，所以一层罢了。哦，所以这个是340。乘五等于500，5420，53456，17，17000米的，啊，所以这个是传一遍罢了，啊，传一次罢了，啊，你要看清楚题目，很多时候他们会问回声，所以如果是5秒内还会弹回来，请问那个悬崖跟你差距离几远？对吧？这个是我们一般会这样问的哦，然后很多学生就会弄错了，S 等于 VT 了哈。就一般来讲，我们会习惯说用公式，S 等于 V 乘 T，然后呢，V 是340，T 是五，然后呢算出来，记得要放你的单位，OK，就大概是这样子。第六题是英文版的，我们来看一下，Ahmad face problem when carrying out the experiment as shown in diagram 5. 这个 based on diagram 5, determine the statement given is true or false. Write your answer in a space given. X error represent random error. 这个不是 random error, 这个叫做 zero error, 啊，是 systematic error 来的。啊，因为它的 calibration 有问题，你可以看到。零没有对准啊。Y error can avoid by placing the ice vertically above the scale. True. 这应该就正确来讲，你应该要在正上方。OK，Y represent a random error. Yes, true. 好，true. OK。所以其实左边这个是 zero error systematic error，右边的这个 y error 是属于 random error，我们叫做 parallax error，parallax error，OK，so 答案应该是 false true true。Estimate the area，惨了，shaded rectangle。regular shape，这个是我看到写的是这里啊，还是里面又有什么错综复杂的横线这样子？如果我是就是这一个的话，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一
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10×10是100，就是100 cm 平方。我们一般的，我们一般上是这样子写啊，cm 平方。这个怎样看呢？对，这个很难看啊，我看一下，这是5个 mm，六七八九，九。还有欠一点，这个是多少嘞？这个还有欠一点到下一个49，这个应该是5.549，这是 mm 吧？1 mm。等等，不是不是，这个应该是 cm 来的。就想一下，哦，不是，这个哦。0123456789，这应该是直接是九，然后呢9.45这样，然后应该就 mm，应该是这样的意思吧，9.45，然后这个是 mm 是我们的刻度尺，vernier caliper micrometer screw gauge 啊，应该是9.45，一个进来是这样子。OK，name the apparatus of，这个我不会。A 叫外卡尺，B 叫内卡尺啊。英文要再找一下啊。内卡尺跟外卡尺。What is the use of apparatus A？这个呢是外边球那个外径嘛。diameter 就是它的 external diameter 啊，measure the external diameter，measure。External diameter 啊，这样子啊，external diameter。Another apparatus is needed to read the value that has measured by。ruler 吧，因为呢，你可以看到我们卡了之后，你要放在那个。长度的表那一边，所以你还是要有一个 ruler 来看你的这个多长的，还是要有一个 ruler。Name the apparatus. Apparatus A and B can be used. 哎，这个是，哎，这个你们自己去看一下那个英文叫什么apparatus A and B can be measured. The thickness of the wall of beaker given the formula is blah blah blah. Reading taken A is 3.2, B is 2.8. So 你用 3.2 减去 2.8，整个 算了出来应该是 0.4，所以 0.4 除以2就可以得到 0.2 cm 了。OK。The thickness of the wall of a wall，为什么要除以二呢？因为你这一边跟这一边应该是算到那个厚度呢，算了2次，就是这边一次，这边左边一次，右边一次，所以呢就要除以二，所以一边的话呢只有0.2 cm。OK，第八题，The table one shows the frequency range of hearing。of different organism，所以你可以看到英文版本有考这一个，但是华文版本没有嘛，所以他在华文那边出了那个什么蝴蝶跟那个蜜蜂的那个翅膀的那个频率，其实我是觉得不太恰当啊，因为华文版本我们是在出厂的那边上。Based on the table above，can you hear the sound frequency larger than 20,000 Hz？Give your answer no。
It is beyond our hearing frequency range. Frequency range，说20千以上我们听不到，因为已经超出了我们可以听的这个频率范围了。Name the name，what is the name？Ultrasound 啊，超声波啊，20千以上的我们要超声波。OK，然后呢，再来的就是要连线呢，amplifying the voice，全部都是啊，全部都是啊，不过这个是 assisting the doctor，这个是医生的听诊器吧，哎。Receiving the voice and make it to be audible，就是可以听到哦。这个是助听器哦。其实 amplifier 是 amplify the voice，其余的这两个其实都是的，它其实好像都有一些增加那个响度的一个功能啊，只是说这个是助听器，它是放在耳朵那边的。Fill in the blank using the word given sound。Is produced through vibration. Vibration. It is transmitted faster through solid compared to liquid. 就是它在固体里面传导会比液体来得快，faster. All right. 就这样两分了哈。简单。OK，第九题还有吗？过后就实验题了。第九题。Diagram 7 shows two plants A and B placed in a box by Ali to investigate the stimuli and the response of the plant towards light. What is the observation can be made by Ali on fifth day? So, plants A grow towards应该其实讲两个都有光吧，对不对？你可以讲 A and B growth，两个 A and B 都是会往towards light 就这个是你会看到的不管 A 还是 B，A 会长向左边，B 会长向右边。如果你这样子写，应该也可以只是看你怎样表达而已。Which part of the plant will grow toward shoots？它的那个最顶端的，我们叫芽的部分就是顶芽的部分，shoots，英文叫 shoots。In your opinion, what is the importance to for the response of plant shown in B？为什么会往这个光的方向？To capture sunlight for photosynthesis，主要你要提到说它要进行光合作用，所以它要获得阳光，对吧？所以你要提到 photosynthesis 光合作用，然后你要阳光因为它要阳光。All right，再来 phototropism 是光的。Hydrotropism 是水的，然后 dichotropism 是 touch，geotropism 是 gravity 很简单呐、4分，非常简单。State one difference between responses of tropism and nesting movement，趋近运动跟感性运动的一个差别。我们叫tropism。的 nesting movement，我们有几个差别哈？我们有几个差别？nesting movement 呢是跟生长有关的，然后呢会比较慢的，slow and
生产有关，relevant to growth，这样子好像有点快，有方向性，relevant 有没有标错？relevant，然后还有towards 有方向性。啊、哦，有方向性。我写最简单的一个 slow 一个 fast 啊。OK，so 你们选一个了啊。其他两个我英文不是很好，不懂还要讲解啊。这个趋近运动是跟生长有关的，然后呢有方向性，然后往同某一个方向的。Nesting movement 呢就没有一个方向性。OK，然后呢跟生长没有关系。OK，继续讲。然后呢，negative hydrotropism allows shoots to get water。Negative 哦，negative 哦，这个是 false 哦，啊，因为它是 negative，应该是 positive 吧，才可以得到水嘛。Positive thigmotropism allows plant to get sunlight。没有直接的关系，对吧？这个 thigmotropism 是让它可以缠绕着它。当然，你讲说这个攀援茎为什么要缠绕着这个树嘞？当然是可以往高生长哦，也是为了要获得阳光。但是我觉得这个有点，我会选 false 啊，我会选 false，all right，因为它不一定是，不一定，因为它的这个直接的 stimuli 不是从 sunlight 那边来，all right，nesting movement。Does not rely on the direction of stimuli. Does not rely, yes, 啊，true，真的是 true。所以它没有方向性的，就是说你的这个刺激的方向呢，我是没有看的。你只要碰到我，我就管到完。像那个含羞草，对吗？我不管你是这哪一个方向来碰我，你从下面碰我，我也是管。你从上面碰我，我也是管，对，这样子的意思。The nesting movement in mimosa acts as a defense against enemy and strong wind。这个我又不晓得啊，是什么作用的哦？它是有什么作用吗？Defense against the enemy and strong wind，不晓得嘞。我们只是讲它是一个闭合运动，也不有没有讲说它是什么原因。你触碰到它关起来，怎样 defense against strong wind 呢？我不关起来，我会飘走。好像我是没有听说过这样子的一个讲法啦。哦，我认为是 false 啊，还是你们在课本上有看到的，你可以告诉我。OK，好，最后一个部分了。实验题，图坝里面的夹和蚁用来测量体积啊，都是用来测量体积的2倍。然后图坝里面的2倍的体积，两桶跟2倍更精准，哪一个更精准？当然你可以看这个最大的刻度去到50。最小的刻度应该是，多少啊？应该是2吧。这个你可以看到50在这边，10应该在这边。最小刻度是10，当然甲会比较更精准一点了哈。OK，更准确来讲呢，我们是看最小刻度的，然后我们是算最小刻度，所以甲的这个会更加精准。B。小勇呢，他去的是森林公园游玩，然后呢，有一个不规则形的雨花石，然后呢，他用下列的方法来测量它的体积，这个叫做排水法。哎，这一招叫排水法。然后呢，请你写出它的 V1 跟 V2 的体积，V1 是18。你要看清楚哈，它只有5格哈，
五格就去了10，所以它其实是一格是二啊，很多学生会写19啊还是什么的啊，这个是18才对，18 mL 吧，啊，18 mL，这一个的话呢是26 mL，然后呢这个雨石花的体积来讲呢，你就要减一减呢，应该会得到8，然后因为雨石花是体固体嘛，我们一般上就会换成 CFD 方来写。你说你没有换也没有错啦啊，我个人是觉得没有错啦啊。如果一般上来讲呢，我们看到体纸的固体的话，我们就会换成CFD 方。小勇在测出它的体积后，还想要用这个量筒来测木塞的体积。除了可以重复使用这个雨石花以外，它还需要什么样的仪器嘞？可以，除了可以使用，怎样测？就是说，我不要使用雨石花，我还可以用什么？用砝码吗？就是说，因为木塞我们会飘嘛。就是说它会飘上来，所以我们要硬把它扯下去那个水里面，我们才可以测量到它的体积。所以一般上我们会用砝码悬挂在木塞下方。是哦，还要帮它写出整个步骤来，所以我直接把那个步骤我稍微的写一下，这样子哈、哦。将砝码悬挂在木塞下方，量筒里装足够量的水。再来就是将砝码将砝码放入水中测量水和砝码的体积比例。测量冰记录啊，测量冰记录啊，水和砝码的体积，然后呢，再将木塞放入水中，测量冰，测量冰记录。水、砝码和木塞的体积比二，木塞的体积则为 B2 减 B1。有些学生会怎样呢？就把水的体积也算出来，其实不用的。为什么？我们只需要用V2 减 B1 就可以了，所以那个水的体积是多少，我们足够量就可以了。只要你可以泡完全部砝码跟木塞在里面，其实就可以了。啊，就是说你不用懂那个水是多少的，你只需要泡到完，只要足够量可以泡完它们就可以了，然后也不要溢出来啊。所以这一边我们笼统化它讲足够量就可以了。然后呢，最后你要告诉他你要怎样计算，OK？所以我个人是觉得这样子5分应该就够了。All right，好，物理的部分。